云彩飞扬。让每一朵云彩的生命牵引着你心灵的飞扬。救恩之声广播中心制作。亲爱的听众朋友，平安，欢迎您收听《云彩飞扬》，这是由救恩之声广播中心为您制作播出的生命故事集，期盼透过这一段时光所分享的生命故事，可以让我们一起听听别人的故事，想想自己的生命。我是娟瑜，今天在节目中为您邀请到的来宾是黄树晨姐妹，叙述的述，热忱的忱。树晨的先生是许超燕医师，许医师他写过一本书叫做《钢铁人医生》，这本书是许医师他自己叙述他因为2009年在一场严重的意外之后，怎么样从一个一切都很圆满的人生顿时变成一位胸部以下失去知觉无法行走的脊髓损伤患者的经过，还有之后他面对的身体复健和生命重建的心路历程。那么身为许医师的太太，可想而知当时树晨的生命也受到了极大的震荡，只是借着基督信仰的爱，令人惊讶的他们四年之后就恢复了生命的常轨。到底在他们意外前后的人生有多大的落差？意外发生之后，他们必须面对身体、心理、婚姻生活还有家人关系上哪些的调试？生命可以比过去坚韧，夫妻的情感也没有受到动摇的力量从何而来呢？就让我们在一段音乐过后，透过黄树晨姐妹的分享，一起来了解这一段令人感动的生命故事。树晨你好啊，君宇姐好，还有啊，云彩飞扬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非常欢迎您来到云彩飞扬哈。您的先生许超燕医师，他2009年历经一场严重的意外之后啊，在短短四年的时间，你们的生活就从很辛苦、很混乱，又恢复到现在生活上的常轨。嗯，所以树晨，目前您主要的工作是什么呢？我从先生受伤以后回到工作，先是做基督教丛书的编辑，然后从2014年的1月份开始做全时间的音乐工作，然后还有做生命教育的讲师，以及写一些文章。嗯，好丰富哦。那么许医师呢？他现在呢就是还是有在做兼任的精神科医师，每周有两个看诊的时间。嗯，那其余的时间他在脊髓损伤基金会做副执行长，也做很多生命教育的演讲工作。嗯，那说到许医师的身体啊，您跟他结婚的时候他是健康的，对，而且他是台大的精神科医师。那后来这场意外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我们呢在结婚的时候的确他都是非常的健康，然后我们对我们的人生也有很多的计划。婚后呢他也拿到了精神科医师的执照，我也把我的硕士给念完啊，然后该考的考试都考完。那一直以来我们其实有一个梦想，是我们想要去中国大陆传福音，因为我们觉得那个地方真的有很多的需要，所以我们就想把我们的黄金的一年可以献给上帝。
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家当啊什么都收拾收拾全给卖了、然后我们就跟着一群弟兄姐妹就到了大陆去传福音。那就在我们去了差不多4个月以后啊、那时候有个假期啊、我们因为人在北京，诶，听说有滑雪这样的运动。对，那因为我们都是南方人，我们从来没有滑雪过，就很想去体验，所以我们就在这次假期当中去滑雪。结果呢，就是这样，我们人生中第一次滑雪就出了一个这么大的意外。超燕在滑雪的时候，他就是失速撞上了一根铁杆，撞上铁杆以后，铁杆打到他的脊椎，那就造成脊髓的损伤，从他大概是差不多心脏这样的高度一下呢，就全部都瘫痪了。所以你开始出现医生的判定之后，医生怎么告诉你们呢？医生呢，那个时候就告诉我，他说：“诶，你的先生是截瘫，就是半截瘫痪。”对。那我完全没有听过这个名词。然后，他就说，那意思就是说永远都瘫痪了。然后我就很不敢相信，我就想说，怎么有这么严重？我就问说，有没有可以开刀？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去补救吗？医生就说没有办法，他说这种东西都是一辈子的。所以当下我就觉得整个晴天霹雳，怎么会这样子？那许医师他自己因为是医学背景的人啊，所以他有意识到他这个伤害会这么大吗？有诶，其实他比我早他就知道了，只是他都没有跟我讲。我想他也在等医生的判断，因为他撞到铁柱的时候，他其实看着30公尺以外的我，然后他就挥一挥手，他就想说他想要站起来，然后跟我讲说他没有事，可是他发现他完全没有办法动，然后再一摸他完全没有感觉，就是他的胸部一下，那时候他其实就知道，哇，大事大条。对，就非同小可。对，非同小可。那么钢铁人医师这个称号是什么意思呢？哦，其实很多人都会问，因为大家都不太知道，不是因为他身体里头有8根钢钉，其实是因为在他瘫痪以后呢，我们历经了很长时间的复健，那也即使医师都一直告诉他说，他这辈子是没有办法可以起来行走，可是超燕心里面还是一直有这样的一个渴望，他希望他还是可以去走路。那后来他竟然有机会，因为他写的部落格文章跟工研院研发的一个机械腿 match 上，那工研院就找他一起参与这个研发机械腿的过程，于是他后来就参与了这个受试，就有钢铁人医师这本书的封面的这样的一套辅具。那后来就有人就戏称他为钢铁人医师。那么今天我们还是多听听树成您这个部分自己的心路历程，是不是可以请你先跟听众朋友们分享一下你自己小时候的成长背景？我呢是在一个算是还蛮平顺然后很幸福，就是很多东西都不用担心的一个状况下成长。我爸妈都是老师，他们在大学教，然后因为他们都是教科学的，我爸爸教数学，妈妈教地理，所以我们家从小呢就是连祖先都不拜，因为他们完全不信这一套，他们觉得回去扫墓只是扫给人家看的对，所以说我们家是完全的无神论，然后也还蛮开放，然后但是非常的注重个人的成就，然后也非常努力的靠自己。那你还有几个兄弟姐妹呢？我还有一个哥哥。哦，就兄妹二人。对，兄妹二人。所以父母都是高级知识分子，那你自己从小的功课怎么样呢？我想应该还算也蛮平顺的在成长，就高中的时候读了中山女中，然后后来也读了自己觉得梦想 number one 的学校，就是台大，读了台大社会系社会工作组，读了社工研究所，在这一路上面我觉得自己都蛮幸运蛮顺利的。然后之后还考了社工师。对当时一直读社工的原因是什么呢？读社工其实是因为我的心里面也有一个渴望，很希望可以帮助人，
因为我觉得帮助人会让我心里还蛮满足的。嗯，所以就一路念社工哈。对。你的先生超燕也很会读书吗？他显然比我还要会读书很多。他是那种真的就是从小就是第一名的，可是其实他平常都不会讲，他蛮低调的。对，他就是都是第一名，然后读台中一中的自由班，后来他也是考到了他梦想当中的科系，所以就是台大的台大医科，医科嘛哈。那你们是在大学期间认识的吗？对。是怎么认识的呢？我们就在校园团契里头认识。他比我早做基督徒大概两个月左右。然后刚认识的时候呢，我还蛮讨厌他的，因为他是来自于一个非常严肃的家庭。就他的爸爸是我看过最严肃的人之一。再加上他从小他爸也不准他看电视，他看电视都只能看十分钟，他生活没有什么娱乐，他就是一直读书然后做计划，所以说他一整个人就是100%的很严肃。那我刚看到他的时候，姐妹就要我跟他打招呼，就说诶，树成，这是你今天第一次来参加团契的聚会，跟你介绍这是一个医科的弟兄，他叫超燕。我就很热情说嗨超燕，然后呢他就把我当空气，然后就跟姐妹说我待会要去背经文了，待会要考经文，然后她就咻就走了。然后我就觉得这个人怎么那么没有礼貌，怎么好像不是超燕是超讨厌吗？对，真的，他国中的绰号就叫超级讨厌。那后来呢，怎么会蹦出爱的火花呢？后来呢，是因为我因为我是大一就做基督徒，而且我的个性呢是属于比较随性，对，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就是很没有计划没有方向。所以那时候我做了基督徒以后，我觉得自己也面对如何去平衡自己的生活，包含课业啊，跟弟兄姐妹的关系啊，然后还有跟神的关系，然后还有传福音啊。所以那时候我就有一段时间，我发现我的课业竟然有被当，然后我就很惊讶，然后也很难过。那时候我就问了身旁的一些人要怎么样做计划，那他就是其中之一，其实是别人推荐他，别人说诶，你应该去问问超燕。然后我就想说好，我一定要去找超燕。结果他是所有人里头给我的意见给的最中肯，最好用，最实在，所以我后来就对他刮目相看。然后我们就开始成为了好朋友，所以我们就是普通朋友，是大二。那后来一定有发现他更多的优点，所以你们是一毕业就结婚了是不是？对，所以后来又发觉他有哪些优点，除了很会做计划之外。我们是在我大三下的时候成为男女朋友。对，那个时候因为我们教会里头呢就有一个成长的一个小小的团体。对，那时候有一个弟兄就号召大家，就是我们要一起成长，一起传福音啊。然后我们就成立了一个叫猎雷小组。哇，对，就是很像美国那什么黑豹部队，就是猎雷小组。对，然后我们就一群弟兄姐妹就常常一起破晓祷告。我们就清晨就会在一个河堤边，然后在那边就是一起为了梦想啊去祷告，然后一起 public preach， 就是公开的一个传道。对，公开的传道，然后很努力想要传福音给更多的人。那时候呢
我们的这个计划已经开始了，就是招生啊已经结束，可是我就看到超燕啊，他就匆匆忙忙的赶过来，大概在我们开始以后，我就很惊讶，因为那个时候已经比较知道他是一个非常忙碌的医学生、嗯、那其实他那时候啊为什么没有跟我打招呼，我也才知道是因为他受洗的时候是大三，其实大三是医学系开始最忙的时间、嗯、然后他们有很多很多东西要背，所以他其实是一个非常把握时间的人，他没时间跟我拉累、嗯、所以他就略过。那那时候因为我也了解他是这么的忙，可是我很惊讶他竟然还会要拨出时间来参加我们的这个成长的团体、嗯、跟我们一起在很多地方上就是为了福音一起努力。然后呢我们那时候是大概一个月一次破晓祷告，可是他有一段时间他竟然是天天破晓，他每天早上四点起来就祷告灵修，然后灵修完以后他就预习当天的功课，然后就开始上课、嗯、对，就是因为他的课业其实也非常的重，他知道他必须要非常非常的抓紧每一个时间跟神建立好的关系，嗯，所以我就很被他爱神的这股劲儿给感动、嗯、对、嗯，那您自己大一成为了基督徒，所以你接触基督信仰的一个过程是怎么样呢？哦，其实我觉得也挺神奇的、嗯、对，因为我原本是一个非常无神论的一个人、嗯、然后我记得高中的时候我有一个高中同学那时候就有带我去中山团契、嗯、然后我那时候就去跟那个牧师辩论，辩论到那个牧师摇头叹息、嗯、觉得哦，怎么会有人这么刚硬这样、嗯、对，因为我就是非常非常的坚信这世界上是绝对没有神。那后来就是进了台大以后，我觉得自己有经历了一些冲击、嗯、对，这个冲击就是我进了一所我内心最憧憬啊的一个学校，可是我在这个学校里头呢，我觉得很多的时候我感受不到一种人与人之间的一种温暖，嗯，对，就是这个校园里头充满了各方豪杰、嗯、每一个都是每个学校里头的佼佼者，大家也都会想说怎么样努力把自己变得更好，所以其实很少愿意去分享自己的才能给别人、嗯、那时候我就记得我参加了很多很多的社团，我参加八个社团，哇，因为一个礼拜只有七天耶，对，我就中午去这个社团的社课，然后晚上去那个社团的舞剧，为的也是希望让我自己可以更好，嗯，对，然后可是很多的时候每次社课结束出来走在校园里头，虽然我认识了很多人，然后我也学到了很多的知识，可是我觉得非常的空虚。那另外就是社团里头我也看到了这些很优秀的台大人，让我觉得其实他们的优秀常常好像只是为了要让他自己更好，而不是让这个社会更好。很多人会说嘛，就是台大人很像椰子树，就是长得很高很挺拔，可是叶子也没办法遮荫，然后还会没事掉一颗椰子扎死一个人。很多人是这样子形容台大的学生，所以那时候就印象很深刻，我就好不容易考进了台大合唱团，真的是激烈的竞争以后进去，后来我就听到诶，那个学长姐他们唱得非常好，然后我就询问那个学姐说诶，怎么样子可以像你一样唱的，就是很像那种声乐家这样子，唱得这么的好，你可以教我那个发声的方式吗？然后他就冷冷的看我一眼说，其实呢我都是花每个小时2000块去学声乐，所以我没办法教你，你自己去学吧。嗯，对，然后他就走了。嗯，所以我那个时候就觉得说，难道这是真正的优秀吗？如果说真正的优秀只是让自己变得更好，可是对待人的态度却是这样的冷漠，我觉得这不是我想要的。所以那时候我心里面就蛮灰心，对于我的大学生活，我觉得很不快乐。那很特别的是，我班上有一个同学，他在路上就被一个我们校园团契的姐妹传福音，那时候他就被邀请要去参加他们的一个查经班活动，嗯，对，那我的同学因为他胆子比较小，但是他觉得好像这个活动就是也很有意义，然后他就拉我一起去，然后我就拍拍胸脯说，你放心，我以前跟牧师辩论过，我绝对可以保护你。然后结果去参加了那个查经班活动，
那次带的主题正好就是谁是你生命中的主人。那个课程里头就有带了一个游戏，他透过那个游戏就让我们去想说，到底我们所做的事情只是为了让自己变得更好，好像要去符合这个社会的眼光，还是你是你自己生命当中，你真的自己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你是你自己的主人。因为那时候我就有点被当头棒喝，觉得我虽然很不希望自己成为一个只是追求优秀的人，可是其实我的生命也是一样，而且我参加八个社团，很明显只是很想要去满足自己的不安全感。然后那时候我就很惊讶，为什么圣经可以让这个学姐这么的有智慧，而且那个学姐她对我非常的好。所以我就在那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他就问我说，欸，你想不想看看圣经？那我就说，欸，我想啊，圣经如果能够帮助我更明白我自己生命的方向，我真的很想看一看。所以他就开始陪我查经。其实那个学姐她本身是台大法律系双修电机系，哇，好优秀，哦，对，她是非常忙碌大忙人。那时候这些学姐们她们也都是用她们课余的时间不仅陪我查经，然后还教导我很多生活当中的事情，然后她又教我怎么做时间管理的规划，然后教我怎么读书，然后还陪我一起练骑机车，带我去考机车驾照。对，他就是花了很多的时间在陪伴我。那我那时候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感动，因为放眼望去台大真的没有这种人。对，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诶，其实我们的生命也可以有才能，可是我们的才能是可以用来去爱更多的人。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哇，真的一定就是有神。我就是因为看到他的生命榜样，我就觉得其实一个聪明的人有神才有可能这么的有爱，然后无私，而且让这个社会更好。所以后来到了这个查经班活动之后，就再也没有跟牧师辩论过了。对，就乖乖的点点。所以后来您就受洗了。对，后来经历了几个月很认真的查经，然后认罪，然后开始在很多地方去悔改。后来我就觉得，诶，我的生命真的很想可以重新开始，然后就受洗了。在一段音乐过后，我们继续来请树晨跟我们分享他受洗之后还有哪一些改变，以及基督信仰如何帮助他度过先生发生重大意外之后的人生历程。先听一段音乐再回来。你说你生活却感觉好孤独，不知道缺少什么，心里总不能满足。你说忙碌是种解脱，可以暂时忘了寂寞，时候
亲爱的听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听的节目是《云彩飞扬》，节目中的来宾是黄树晨姐妹。树晨目前专心于音乐创作、文字写作以及生命教育的分享，她的先生许超燕目前则是兼任的精神科医师以及脊髓损伤基金会的副执行长。树晨跟我们分享到，她的父母都是大学教授，重视自我的成就，也都是无神论者，而树晨自己求学过程也很平顺，大学念了台湾大学的社会系，后来又读了社工研究所。在台大这样人人称羡的最高学府里，树晨曾经参加了8个社团，为的是使自己更好，但是如此的忙碌，心中却常常感到空虚，也觉得台大人的互动似乎冷漠了一点。就在这样矛盾的期间，有一回树晨有机会跟同学一起参加一个查经班活动，在一个谁是你生命中的主人这样的主题和游戏中，他思索到人生的意义，后来更从邀请参加这场聚会的学姐身上看到充满智慧、充满爱与关怀的生命榜样，让树晨从一个完全的无神论者变成相信有神、有上帝的人，也更知道原来一个人的优秀如果加上从神而来的爱与智慧，这样的优秀更能够帮助人。因此他大一受洗了，并且经历了认罪悔改的过程。那么树晨与先生许超燕医师在大学时期在教会认识，大学毕业之后就结婚了。超燕原本是事事平顺、身体健康的医生，但是在2009年，他和树晨决定一起到大陆宣教。假期中，他们尝试人生中第一次滑雪活动的时候，没想到超燕在下坡时失速，脊椎撞上了一根铁杆，从此他成为了胸部以下没有知觉的脊髓损伤患者。那么当然，这对夫妻的生活样貌也完全改写了。我们就继续来聆听树晨在信主之后有些什么改变，也请树晨分享基督信仰在他们夫妻遭受这场非同小可的患难之后，如何继续带领他们的人生。树晨，你前面有提到说你受洗的那段期间读圣经，然后并且经历了一些认罪悔改的过程，但是那个时候你也只是个大学生嘛，所以你感觉自己何罪之有呢？对，我虽然外表看起来没有什么罪，看起来是一个乖乖牌，可是我觉得很多罪就是在内心里的。那我觉得最容易的就是一种竞争跟比较，对，就是恶性的一种竞争。其实竞争本身有良性跟健康的竞争是好的，但是我觉得自己在求学过程当中，因为我的心态不健康不健全，所以就是有恶性的竞争跟其他的同学，那其实也非常伤害到我的一些朋友。这也是在看圣经的过程当中才慢慢的去明白。然后其实以前啊，就是也是为达到目的不择手段，所以我小的时候也偷过家里的钱，对，然后做了这些事情其实我都不会跟爸妈讲。那也是看了圣经以后，我知道其实自己在很多地方这样子也伤害我的父母，伤害他们对我的期望，对，所以才第一次去道歉。对，爸妈会不会说我根本就不知道？我爸说他知道，但当时也没有揭发。小时候我偷钱的时候，他其实知道，他后来他就跟我讲说，妹妹，你是不是零用钱需要的更多？他竟然用这种方式，就是他增加我的零用钱。然后那时候我就吓到了，我就知道说啊，其实爸爸知道，我每次趁他洗澡的时候，就从他皮夹里拿了1-2千块去买小虎队的那个 CD。对，
那个时候一两千块是不是还蛮多的？其实蛮多的，对。所以就是真的小时候就很贪得无厌这样子，对。那但是他选择一个非常给我面子的方式，他没有说你怎么做小偷，而是他就说啊，你一定是有需要，对。可是那时候我年纪很小，我也没有跟他说啊，爸爸对不起，更没有说啊，爸爸很感谢你竟然这么样子的爱我，所以你没有用揭发的方式，而是这么体恤的方式，对。所以我也是看了圣经，然后经历了认罪，后来呢我就去跟爸爸道歉，对。那但是我爸爸还有一点忘记了可是我相信其实这个步骤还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就是我能够跟他和好，然后我能够在他所做的这些事情上去感谢他。那在人与人的相处上呢，有没有一些改变？其实呢，对我而言呢，就是去学习呢，放下自己的骄傲、自私，因为我觉得以前的生命也是很多的时候都是想怎么样子让自己更好嘛。对，所以终日自我中心的只想着自己。可是受洗以后呢，我觉得就是在团契里头去学习爱，不断的去学习怎么样子去陪伴彼此，然后用爱心说诚实话。那我觉得用爱心说诚实话对我而言是一个很大的突破，因为我以前就是一个非常害怕冲突的人，所以很多的时候我看到身旁的人有一些状况，我不敢去讲，那最后就是一直累积累积，隐藏隐藏，然后有一天就爆发，然后我可能就会失去了一个朋友。对。可是当我开始有圣经的教导以后，我就知道说诶，其实身旁的人他们其实是有需要知道，那我可以用比较温和的方式去告诉他讲出来，但是我一定要讲。所以真的有蛮大改变。那刚刚有提到说你们大学毕业之后其实就结婚了，2009年你们去北京的原因是去宣教。那所以超英跟您当时就是等于放下工作。我的话那个时候我已经在教会做全职的服事了，就是做团契的辅导。那但是超燕他的确就是放下他医生的工作，因为他正好是完成了住院医师，那他没有任何的约在身上，然后有一年的时间他就是希望可以也做专心传福音的工作。那意外发生之后啊，您就变成一位脊髓损伤患者的太太哦。你怎么扶持超燕啊？可以说就是八屎八尿吧。好像超燕有用一个比较调侃自己的这个形容，说屎尿未及。对，那是我讲的这是您说的。对，就是每次在洗他的那些便便尿尿的衣服，然后都是在一种很意外的状况之下。因为我们知道他虽然大小便失禁，可是我们也都会很努力的把它包好嘛，比如说就会用尿布啊，他的尿布也很多层，但是有时候就是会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之间又有小号把整个东西都弄湿，或是他突然之间可能他拉个肚子，然后全部整包尿布里头都是便便，然后每次在处理这些我就会说哇，真是屎尿未及，因为完全没有想到，没有想过要过这种屎尿未及的人生。对。那除了上厕所的不方便之外，其实吃东西啦、吃药啦，还有换洗床单等等，对，就变成是你大量工作的重心。对。每天他起床呢就是要先处理他尿湿的床单，把他的床单衣服全部都换掉之后呢，他就要吃东西，吃完以后就要帮他拉筋，就是为了预防他的肌肉萎缩，一定要做被动式关节运动。那拉筋之后呢，他就有很多复健的动作要做，然后那时候我就要洗那些床单啊什么之类的。对。然后一下子就又要吃中餐了。对。那中餐完以后又是有很多复健的东西要做。所以常常光是在这些就要耗掉一整天。所以我们在开场白提到说超燕所写的这一本钢铁人医生哈，这本书里面有一张 CD， 有一首树晨写给超燕的创作曲哈。对。叫做因你爱我。那么歌词最前面就写到说，从没想过这一天会被如此的熬炼，身体心灵和一切转眼瞬间破碎，
从未梦过这一夜，这个角落这么黑，所有的梦想和未来都已坠落原点。所以我想这种破碎，还有你说的这个黑，不是我们一般人可以体会的哦。除了身体的疲惫之外，你们当时的心理调试一定更加的困难。那段时间树晨曾经心情荡到谷底吗？对，那个时候我觉得就是你要接受一个又一个的宣判。因为我们住院没有办法一个住到底，碍于健保的规定，就是必须每30天就要换一家医院。那每换一家医院，医生就会给你一个新的评估。那每一个医生呢就会宣判一次，因为他要尽他的职责，他就会说哦，你这就是瘫痪，大小便失禁，然后呢就是再也没有办法起来走路。对，那我觉得人在一直不断的接受这样的坏消息的一种状况之下，真的会蛮绝望的。那时候我印象当中，就是在有一次要去领身心障碍手册，对我而言要再去领这样的一个身心障碍手册的时候，觉得又是在面临一个宣判。所以那时候我从石牌捷运站要坐车到木栅那边的区公所要去领身障手册的时候，我一度看到捷运过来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好想跳下去，好像跳下去就一了百了，不用这么的难过，不用这么的辛苦的感觉。可是那时候就很神奇的，我的一个好朋友竟然就打电话来，就是我们的牧师娘，她叫世光，她就打来说淑晨你还好吗？哇，真是巧啊，差点都要跳下去了。然后呢我就说不好，他就说怎么了，我就啪就哭出来。对，那还好，等于他的那一通电话真的就是拖住了我，他就鼓励我安慰我，他就说啊，你不要担心，其实神真的很爱你，你真的要相信，我们要对神很有信心。对，我觉得那段时间我跟神的关系真的是一个很大的考验。对，常常就会觉得好像很讽刺，会觉得说啊，明明是去做一件好事，怎么没好报？对，哦，就是说你们是去北京是为了要宣教？对，我们去北京，对，我们真的卖掉了很多东西，然后带着满腔的热血爱心去，可是好像被送回来，好像被退货那种感觉。然后有时候啊，我觉得那种比较就是还是会在我的心里头起来，因为很多传道团他们都是去那边结了很多的果子，然后在那边建立了很健康的教会。那为什么我们去是不一样？所以有时候就会觉得神，你是觉得我们比较烂吗？真的就会觉得好像我们一定是哪里不好，然后哪里很烂，所以你就把我们送回来，然后让我们好好的面对一下我们有多烂。好负面。对对，难免了，就是那整个自我价值低到一种谷底。又尤其是你是一个病人，你真的什么都没有。而且我也会觉得说如果说神你真的很爱超验，你为什么不让他好起来呢？你其实做得到，可是为什么你不现在就立刻马上做，好像就是要让他那么的痛苦，而且一个又一个的坏消息这样子。对，那时候我觉得面对我内心这些声音，我就觉得说其实我真的很想知道神你的立场是什么，你表态吧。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说我真的要好好看神经，我要认识神到底他面对疾病，他面对患难，到底他是要惩罚一个人吗？他是要用这个去贬低一个人的价值吗？所以那时候我就打开圣经，我就去查所有的关键字，是那个医治、生病、残疾，各式各样的。那后来我就发现说，圣经上面第一个医治呢，其实就是神亲手去医治，他去医治了那个时候亚伯拉罕，就是他遇到一个亚比米勒王，就是亚比米勒王他们全家就是有不孕，那后来就是亚伯拉罕祷告，那神就医治了亚比米勒的全家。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
其实当人去祷告的时候，神的态度不是不理不睬，而是他愿意去医治。那后来呢，我也看到耶稣他对于每一个病人，包含他对大麻风的人，他说哎，我肯你洁净了吧。嗯，然后不论害任何病的，瘫痪病的什么，就是大家都到耶稣那里去，然后耶稣就医好了他们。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说哎，其实我心中对神感觉是那么的负面，可是其实神不是这样的神，他其实是很 loving 很 giving、就是上帝是很有爱很愿意给予的哦。对，那后来我又看到了几段圣经的话，又非常的鼓励到我。他说义人多有苦难，可是耶和华救他脱离这一切。嗯，因为其实有时候在生病的时候，我觉得不仅是我们自己会贬低自己，觉得我是不是做错了什么，所以神才这样惩罚我。但是这句经文就是义人多有苦难，耶和华却救他脱离这一切，其实大大的安慰我们，让我们知道说我们会遭遇这件事情，其实并不是因为我们做错，当然我们还是罪人，我们一定有罪，可是并不是说神用这个东西去惩罚我们。也许神他真的有一些特别的计划，我们不知道。对，那还有一段诗篇，他有讲说，哎，就是你在患难中呼求我，我要拯救你，你还要荣耀我。其实这句话当时也给我非常大的震撼，因为我觉得神你救我，我就已经够感谢了，可是你竟然还对我有一个期望是我在患难当中你拯救我，我竟然可以去荣耀你，我可以成为你的器皿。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很感动，是也许神真的还有更特别的计划，透过我们的故事可以让更多的人去认识他，认识他的作为。对，看圣经就是那时候就给我很大的力量。那么当你有一些负面念头的时候，弟兄姐妹如果知道，他们怎么支持你们呢？很多人就为我们祷告。其实在我们事发以后呢，我们列出很多我们的代祷。那非常的感动，就是很多弟兄姐妹他们都就是非常真的是暗着三餐对，为我们祷告。而且他们祷告以后，他们也有很多很鼓励的行动，像很多人就是会帮我们煮中药啊。然后也有弟兄姐妹来医院代班，就是想说舒晨你休息，我们来照顾超燕，我们来替他复健。所以很有趣，就是那时候很多校园团契的弟兄他们就来医院帮忙超燕复健，然后呢护士小姐就有一天就跑来问超燕说，你家有几个小孩？他说为什么这个也是弟兄那个也是弟兄你有几个弟兄？其实超燕是独子对不对？对，他是独子对啊，对，哦，他上面有两个妹妹，嗯，对，但是没有其他的兄弟嘛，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觉得很有趣，因为弟兄姐妹太爱我们了，以至于护士都误会了这样子。嗯，这也是基督徒很幸福的原因之一哈。对，我们非常的幸福。那很多弟兄姐妹他们会写很多的卡片，嗯，对，所以我们收到了非常非常多的卡片。那每次看到这些卡片，我们都觉得很感动，嗯，对，就会觉得啊，我们还有什么理由自怨自艾呢？对。那在《因你爱我》那首歌里面啊，歌词其实后面就又写到说，还好有你告诉我你爱我，双手托住让我停止坠落，错还是错，你却能保护我，你给的爱已胜过这一切，突破重围哈。这份能够让你胜过一切突破重围的爱，它可能有很多方向，你可以形容一下吗？其实我写的就是上帝对我们的，嗯，对。其实这首歌我是写出超燕对上帝唱的，他的心声，嗯，对。因为上帝真的透过很多的方式在爱我们，他的爱真的遮掩了一切的过错。我觉得整首歌里头，我觉得很有感触的是"错还是错"哦，这一句，对，就是
它很像是我在这个事情里头体会，因为以前呢、我们在发生这个事情以前，我们会觉得人生很多的东西你只要努力就可以改变，就好像比如说你这次考试你没有考好啊，那你下一次再考一次可能你一定会进步嘛，对。那或者是有时候跟人的关系的冲突也没那么严重，你道歉一下，通常人家还是会愿意原谅你，可是因为他的疾病让我体会到有些东西失去了，好像那个决定做错了，就是是没有办法按 return， 无法挽救哈。对，完全的无法挽救，其实是很绝望的一种状况。对，那我觉得其实大部分的人的生命可能有一天其实都会遇到这种状况。那但是超英的健康虽然是这样的无可挽回，但是我们体会到上帝真的透过非常非常多的方式在爱我们，包含像他透过诗篇这样很直接的让我们知道他如何拯救我们，如何爱我们，然后还包含他让我们在医疗的过程当中其实遇到非常好的医护的团队，对，我们在很好的医疗的照护之下，对。那我们在医院里头遇到很多伤友，就是跟超燕一样的状况的，这伤友就教超燕怎么开车，有把自己的车子带来教超燕用手刹车油门，所以超燕他在还不能走的时候他就先会开车了，他就可以爬爬灶，对。然后还有包含我们的家人其实是非常的爱我们支持我们，他们虽然自己也遭受很大的打击，可是他们几乎没有什么责备我们，有责备过几句啦，可是他们后来比较多都是很多的行动很支持我们。然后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更是无条件的，他们就来医院代班啊。后来超燕呢，他就希望不要让我太操劳，让身边的人太担心，所以他就从穿袜子开始，对，他身体还歪歪的倒在床上，他就说我想好了我要自己穿，然后我就好就给他，然后他就自己穿袜子。然后后来呢就去问附近的老师说我想自己翻身，这样我晚上就不用请树成或是别人来帮我翻身这样子，对。所以他就从很多最基本最小的开始学起，然后后来他连大号啊也是他都自己处理。哇，实在是太强了。对，他真的很强，他在很短的时间之内然后他就把这些生活自理的东西全部都自我训练成功，所以现在我很轻松，我非常的轻松，对。所以超燕的力量一定也来自于上帝哈。真的，绝对是。对。那我在一个电视访问里面有看到你们夫妻一起说一段话啊，上面说真正的幸福不是外在的成功，而是不论发生什么事都能跟所爱的人发掘生命的礼物。所以你们夫妻一起发现到说上帝安排这一段情节在你们的生命当中，是什么样的一个礼物呢？我们觉得这个礼物第一就是我们更爱彼此。对，因为在这个苦难的淬炼当中我们都看到彼此更好的一面。很感谢上帝，我们不是看到更坏的一面。我看到超燕他很坚毅，然后我很敬佩他，我更加的欣赏他，觉得他更帅。然后我觉得他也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也更明白我对他的爱。所以我觉得很大的礼物就是来自于我们看到我们对彼此的爱，然后并且我们也看到身旁的人对我们的爱。包含像工研院啊，他们很想可以为身障者研发这些辅具。其实呢，以前当我们都好手好脚很健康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不需要别人，我们都喜欢去付出。那超燕是一位医生，我是有受过专业的社工的训练的团契辅导，所以我们每天都在给予。可是当我们在生病这患难的期间，我们实在受到了太多的帮助，以至于哇，这真的是我们从来没有体会过的。所以倘若我们不是这么的有需要，这么的软弱的一个肢体，我们真的不能体会到我们是如何的被爱，因为没有机会。对。所以我们觉得说其实这样的一个很大的礼物就是生命当中可以体会我们的不足，如何的被别人补足，
所以我们看到了很多的天使在我们的身旁，所以呢，我们就很感激有这么多善心有爱心的这些人，那我们也都有表达很多的感谢，感谢他们这样子。嗯，超韵应该也非常感谢你这一路的陪伴吧。啊，是。嗯，你们在这个过程中不曾对婚姻的誓约有所动摇过哈？几乎是没有。其实我觉得很有趣，应该说非常神奇，就是那时候我看到超燕在滑雪场倒下的那一刻，那个时候因为他已经被一群工人就是用担架抬到下面去，那我就也要滑下去，因为我们在的是一个坡道的一个地方，我要滑下去赶快去跟他会合。那在那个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脑袋就好像有人按了一个录音机一样，就开始播放就是我们婚礼的誓言。嗯，然后那时候我就想到，无论是生是死，是健康是生病，然后是贫穷是富裕，就是你愿不愿意爱这个人一辈子。嗯，我觉得不是我自己想到，真的是上帝放了一段这样的话。对，然后那时候我就心里面就想说啊，我愿意，然后自己都觉得哇好特别，为什么我会在这个时候想到这样的东西，然后我就滑下去，我就想说啊，这是我要去实现这个誓言的另外一个部分的时候，因为以前都是很健康很顺遂，所以那个时候我的心就很被这段誓言去提醒跟保护。嗯，还有坚定哈，坚定，对。那在节目的最后，您最想跟听众朋友们说一些什么鼓励的话呢？我很想鼓励大家呢，真的是每一天都要去体会神是怎么样的爱你，并且每一天都要去想神在哪些地方去祝福我们，我们要抱着感激的心去看待自己的每一天，然后用感谢的心去跨出每一步，我相信大家都会离上帝对我们的梦想一步一步越来越近。那今天真的非常非常谢谢黄树成来到云彩飞扬，树成谢谢您，谢谢谢谢。谢谢，亲爱的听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听的节目是《云彩飞扬》，节目中的来宾是黄树成姐妹。期盼在这一段聆听来宾生命故事的时光中，我们可以一起来省思自己的生命。收音机旁边的您想过吗？是什么样的能力让树成在先生成为脊髓损伤患者，他必须天天过着把屎把尿的日子之后，却能够觉得更爱先生，觉得先生更帅，也愿意信守婚姻誓言的承诺呢？是什么样的信念让树成和超燕这对夫妻在面临自己所规划的人生面目全非这么大的变故之后，能够从负面思想转向正面，进而重新燃起生命的盼望呢？其实他们自己找到了答案，他们将这个答案表明在树成的创作曲《因你爱我》里面。就是因为上帝的爱让树成和超燕能够胜过一切，突破重围。是啊，在圣经里告诉我们，神爱世人，神是爱，神以永远的爱来爱我们。但是正当历经患难被熬炼的时候，真的好难相信神爱人啊。但是想要生命走得稳健，走得有信心，人必须要选择相信真理。树成在分享中有提到圣经的话语如何让他屡屡的受到激励，如何让他存有上帝在苦难背后可能有特别的计划这样的盼望，也进而去领受到上帝透过圣经，透过家人，透过教会弟兄姐妹等等所传送给他们的爱。这是他和先生在事故之后一起领受到的生命礼物。圣经诗篇119篇130节说，
你的言语一解开，就发出亮光。真的，唯有在上帝的话语中，能够找到神爱人那份永不改变的心意。另外，圣经箴言四章23节也提醒我们，你要保守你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因此，真的是让我们彼此鼓励，无论外在的环境如何，无论别人怎么说，让我们的心时时刻刻被保守在上帝的话语中吧。那么今天的节目内容，我们取得了来宾黄树成的同意，将他的生命故事纳入云彩飞扬福音见证宣教事工中。欢迎听众朋友跟我们索取节目中所播出的生命故事 CD， 好让这些感人的生命故事能够借着您的分享，使更多的朋友有机会听到。另外，节目也很乐意帮助有心想要了解基督信仰的朋友。我们欢迎您参加救恩圣经函授课程，有专任的圣经函授老师可以有系统的帮助您借着函授的方式认识基督信仰。如果你想要参加救恩圣经函授课程，或是你想要索取今天这个见证故事的 CD， 欢迎您使用以下的通讯方式和我们联络。电话请拨到02-2754-1144 02-2754-1144，传真请传送到02-2755-7822 02-2755-7822，来信请寄到台北邮政44-80号信箱，台北邮政44-80号信箱，请注明云彩飞扬节目收或是捐余收就可以了。今天的节目时间接近尾声了，谢谢您的收听。节目中也要感谢我心旋律音乐事工以及泥土音乐所提供的诗歌音乐。捐余在这儿就先跟您说声再会了，祝福您在未来的每一天能够天天经历神，步步有主同行，云彩飞扬，我们下次同一时间空中再相会。我是空谷的回忆，四处寻找我的心，万片溪水和山林，我心依然无处寻。生命不稀奇，一生看